来，我们安油香，赞。因为现在网络购物非常的兴盛电子商务蓬勃发展，那我们的包裹运递所以大幅成长。那中华邮政呢，为了顺应时代的潮流服务的满足我们的民众的需求所以这个爱邮箱就应运而生那爱邮箱十分方便那我们也希望它的布点能够越多越好那希望每一个民众的住家附近都能有爱邮箱所以我们今天也是在这个彰化市立图书馆也算是一个公众出入场所比较多的地方来设置这个爱邮箱那也非常感谢我们的彰化市市长以及我们的这个市立图书馆的馆长愿意给我们这么好一个场所那让我们的民众呢，对于寄包裹或者是领取这个包裹呢，有一个更方便的场所那这个爱邮箱当然它的第一个它十分的亮丽外表第二个呢，它这个24小时的服务第三个它可以用电子票证来支付这个邮资第四个它价钱会比在窗口交寄或者是寄到收件人的住址呢还要便宜再来就是它是非常的安全而且能够保障顾客的隐私的一个很好的一个媒介所以我们大力的来推广那到目前为止呢，我们全区有1032座的爱邮箱，在彰化县呢已经有50座那到了年底的时候呢，我们预计全区总共会有2000座的爱邮箱。赞！爱邮箱赞！好，快点，不要拿相机直立，好不好？现在这里。